学校停课不停学，家长出奇招顾小孩。儿子啊，大概五月中进入暑假，我老婆就上网啊，买了很多英文书。你看那些书架，就说哦，我已经上暑假，还要弄这么多书，当场气哭。每天早上起来问说，今天的活动是什么啊？端午节的时候就我就让你们在家做龙舟，对，就做龙舟，像这个牛奶盒，我们家小孩一起做，比那个买的英文书还要好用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